我相信90%的网络上面的胡言乱语，什么我要对你怎样的，以为好玩，以为我抓不到。现在看到三起了嘛，哈，一个是直接寄信到高雄市政府，哦，这个真哦，对，这个我希望真的一定要找到他了哈，劝劝他也好哈，轻拍肩膀，哎，不要再这样了哈。那另外两个，好，就不要再讲他的名字，好像让他红一样哈，一个什么坡的，然后一个什么狼的，他们的 IP。似乎是用这个 VPN 跳频的方式，好像是在境外。境外，那也有可能台湾人先跳到境外再跳回来，反正网络高手很厉害。我希望能够找到他们，为什么哈？因为刚刚在一边在讲一边在听，我就直接讲佑正那一个。佑正说：“那怎么办呢？因为佑正常常跟着韩国瑜下乡去到处去，真的真的，很多人嘛。你说没办法，只好弄玻璃罩。我告诉你，玻璃罩也没用。他要是丢进玻璃罩里面一个炸弹或一个毒气，你怎么办？选不赢你，干掉你怎么办？”如果我们20年前你问我，我不会这么沉重。可是这20年的采访，没有经过三一九之前，我也没有遇过说总统选举前一天可以出这么大的事情。连胜文这个没有遇过，连胜文之前我也不知道选举因为这样的暴力事件会影响怎么样。如果真的到后来一个候选人他的民调高，怎么看他都会赢，可是又非不可以让他赢不可，那怎么办？那难道除掉他吗？所以我觉得这事情我一点都轻松不起来。那现在韩国瑜看起来。维安是要提升哦。过去的采访经验当中，你真的没有办法。你再提升市长的层级，能提升到多少？现在四个变六个，就算加到60个啊，一个总统的身边都有100到200个人保护。马英九以前遇过什么事情？丢鞋，他被丢鞋。那刚刚不是讲说媒体朋友前面很有安全感吗？那个丢他鞋就是被出卖的台湾的那个年轻人，他就是在我们媒体拉一条线。你看，常常每次要访问韩国瑜，大家书什么的，他就站在文字跟电视台摄影，他底下底下。但国安人员以为他是记者，记者以为他是国安人员，因为有些国安人员是不穿制服的。结果他就突然出来了，他丢的是一本书。对，他如果丢的是一把刀或者是一个，那蛮久被丢到肚子嘛。对，那他就要送医院了，那要看后续能不能救回来。这第一点是可以混在很多地方，真的发生过的。对啊，第二个，马英九也曾经到台中去哦，应该一个音乐会，因为要接触嘛。好，那有一个年长的算是阿姨啊，她太高兴了。他就对着马英九的脸这样子摸了好几下，我不知道他还记不记得。国安人员后来要直接记过处分了，因为你让总统的脸直接被那个这样子摸了2到3下，如果他是有这种什么老虎指或什么，这直接或是直接就刺了，就你基本上你没有办法防。所以韩国瑜市长现在也只能够呼吁，可是我觉得这氛围感觉怪怪的，好像现在变成说我就要做这些事情。好，那如果真的就是说，因为最近很危险，除了提高。我的这个就是维安的层级之外呢，我减少在公开场合的行程，那你就是减少韩国瑜接触民众的机会、啊，目的就达到了、啊，减少这个政治人物的政治能量。那怎么办？所以我就说，这个话题我真的是笑不出来哈，就是我觉得很沉重。如果说台湾现在走到这个社会就是这样的一个境界的话，就是我不支持你，我也不投给你，但是呢，我可以干掉你。那这样我就觉得的确很悲哀啊。那我刚刚讲了这么多，有没有解决的方法？其实。我还真的觉得，如果真的有心人要锁定任何一位，不管蓝绿啊，防不胜防。那对，那真的会，我真的不敢想象。